我就想问一下，就是有一些地方为什么给孩子开雾化一开就开几个月甚至半年呀？是穷疯了吗？还是黔驴技穷了？雾化我们确实做过，我儿子喉炎的时候那确实得做，但当时确实不懂，就觉得依赖上这个东西了，甚至以后孩子一有一点小风吹草动，一空，我就开始要给上这个东西。我儿子在3到6岁的这个过程当中，一吃饭就大喘气，一跑就容易咳，一有点小感小冒小发烧的时候，那直接那里边的痰那都多的不能再多。这些事情雾化的功劳占了多少我不知道，我就想找个明白人问问。